今天吃什么恐怕是打工人每日最受困扰的问题，没有之一。打开外卖软件，映入眼帘的早是吃腻了的那几家店。刷着刷着，突然发现了猪脚饭，脑子里瞬间蹦出那句：一碗龙江猪脚饭，吃出男人的浪漫。猪脚饭的威名早就听说，号称广东的快餐之王，随处可见，量大管饱，便宜又美味。其实很早就想尝尝什么味道，可惜前2年 UP 所在地很难见到。这次在某团外卖搜了一圈，发现猪脚饭竟然多了起来，于是怀着激动的心情点了一份试试。20多块钱的价格略贵，几片猪脚分量很小，其实味道一般，只能说与想象中的差别挺大。在网上随便翻了下大家的评论，普遍反馈也是如此。如果和黄焖鸡、沙县、兰州拉面这样的充斥全国大街小巷的快餐3巨头相比，猪脚饭的神圣光环显然还局限在广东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啥猪脚饭在广东属于快餐之王，出了广东就混得不行了呢？在深圳往东200公里的广东省揭阳市龙江镇是猪脚饭的发源地，具体的起源众说纷纭。有一种传说认为，唐朝期间，一名富商为了感谢韩愈在潮州兴办教育、重修水利，特意请来几位大厨献艺宴请。其中有一道猪脚，弹嫩糯香，肥而不腻，韩愈是赞不绝口。一问大厨来自龙江，便亲自提名龙江猪脚。龙江猪脚从此江湖立名。以韩愈背书固然是好事，但这种说法找不到任何史料记载，且听上去很不贴近现实，更像是为了推广猪脚饭而美化出来的故事。另一种更靠谱的说法是和龙江镇特殊的地理位置相关。据说在清朝时期，龙江镇就因临海临江的优势，成为区域重要的货物集散地。在龙江码头聚集着许多依靠搬运货物做重体力劳动的挑夫，用汗水讨生活的人需要的不仅仅是强壮的身体，还有重油重盐的伙食。至于为何是猪脚饭，猪脚在粤语区并不是咱们理解的大猪蹄子，而是肘子加上蹄尖儿。这个部位筋和脂肪多，以前是穷人吃不起、富人懒得吃的部位。南方周末记者去龙江镇走访的时候打听到，龙江最早做猪脚饭生意的人叫做亚红。40多年前，聪明的亚红发现商机，把无人问津的猪脚买回家，用盐和酱油卤制，熬到天亮的一锅卤水，竟去除了猪脚的油脂，为其增添了卤香味儿。卤过的猪脚配上米饭和青菜，有荤有素，价格便宜，再加上猪脚耐饥困和增加体力的好处，吸引了无数饥肠辘辘的人们的光顾。久而久之，猪脚饭逐渐成为龙江快餐店里的头牌。90年代，随着珠三角特别是广深一带城市工业化的发展，大量外来人口涌入，有人的地方就有吃饭的需求。全国各地的打工人在血汗工厂劳累一天下班后，就像当年龙江码头的工人一样，急需一份便宜管饱的快餐来恢复活力。近水楼台先得月的龙江人自然不会错过这个机会，他们携家带口的来到深圳，做起了家乡传统的猪脚饭生意。自此，猪脚饭逐渐成长为广东的快餐之王。当然，猪脚饭成王的背后不是这么简单，还有很多天时地利人和的因素加持。总结出来就是口味兼容、出餐快、价格便宜。先来看口味。众所周知，广东特别是珠三角聚集了天南海北的打工人，每个地区的打工人一般都有自己独特的口味偏好，有人喜欢酸，有人喜欢辣，有人喜欢甜，有人喜欢荤素搭配，还有人喜欢重油。而猪脚饭的配料里有酸菜、辣椒酱、榨菜、剁椒以及青菜，满足各种口味需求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猪脚饭的原材料取自于猪，相较于鸡、鸭、鱼、牛、羊等肉类，猪肉是国人最易接受、普及最广的肉类，除了部分少数民族，几乎没人会讨厌猪肉。更何况猪脚饭的猪脚肉还是肥瘦相间的，又能照顾一批不吃肥肉的人。如此一来，猪脚饭就成了大多数人在不知道吃啥的时候的首选。再看猪脚饭的第二个优势，出餐快。猪脚饭的客人基本是辛勤的打工人，下班时早已饥肠辘辘，需要饱餐一顿，快速恢复活力。如果点完餐还要等个10几分钟，恐怕早就顶不住了。而猪脚饭最主要的原料猪脚，店家是提前卤好的。客人点餐之后，麻利的店主将大块卤猪脚捞至案板，几刀下去，转身拿盘子盛满米饭，再来到调料区夹一把榨菜和包菜，最后回过身把肉铺在米饭上，浇上汤汁儿，就能端盘上菜。这一套流程下来，基本也就10到30秒时间，客人愣个神的时间，饭已经到桌上。至于猪脚饭价格便宜的优势，则是多方面因素造就的。餐饮主要贵在房租和人工，
猪脚饭店铺本身就不大，且基本开在城中村或街头巷尾，房租比商场和写字楼区域要低得多。另外，猪脚饭的店铺菜品很单一，大多只有猪脚，丰富点店的还有其他卤味，如鸡腿儿。卤制品的好处就是在前台制作过程中不需要2次开火炒制，只需要简单的切配即可，这样一来就会省掉大量的人工。根据观察，目前大多猪脚饭店的人员配置基本是2人即可。对了，还有一个现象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同样的猪脚饭出了广东省就变得很贵，貌似有什么魔力强制让猪脚饭在广东变得低价。网上对这个问题有很多讨论，答案的指向都是一种名叫大飞的存在。刚开始听到大飞2个字，不知为何物，了解清楚后恍然大悟。大飞是一种非法改装的海上快艇，少则挂3、5个，多则挂7、8个铃木、雅马哈、本田之类的摩托发动机，能提供1000多匹的马力。这玩意儿能拉几吨货在海上飞驰，因为船身小巧，马力巨大，执法部门怎么追都追不上，所以取名叫大飞，是海上走私团伙的利器。而广东靠海且临近香港，是走私货物的完美之地。早在上世纪80年代就已形成了成熟的走私生意。江湖传言，广东的猪脚就是大飞把价格打下来的。因为西方很多国家是不吃猪脚、内脏、猪头等部位的，一般都是直接扔掉。他们不吃，咱们却偏爱，于是就形成了产业链。有人在国外专门收集猪蹄，运到广东附近的公海，大飞们就深夜跑过去，火速运回来。不出1天，这些来自大洋彼岸乘风破浪的猪蹄就成了猪脚饭里的主角，被端上餐桌。有一说一，对这种说法 UP 本来是不相信的。广东那么大的猪脚饭产业，怎么可能靠走私就能支撑起来？但网上一搜，还真就有不少类似新闻实锤。比如2020年7月，多家媒体报道，在广东虎门大桥附近的海滩上铺满了大量的猪蹄，目测有超20吨。官方调查，猪蹄是货船沉没导致的，但关键是当地相关部门并没有收到沉船报告和求救，这一度让人猜想，大概率是走私的大飞翻船了。总之，广东的猪脚饭确实有先天优势，口味兼容，出餐快，价格便宜，也难怪能称霸快餐界。事实上，在广东如此受欢迎的猪脚饭却长期难以走出广东。不知大家有没有印象，前几年猪脚饭在广东之外根本就无人提及，也就最近2、3年才多了起来。拿 UP 所在的安徽合肥举例，2019年的时候，第一次在网上看到猪脚饭，当时就想立马找一家尝尝，但打开美团，整个合肥的猪脚饭寥寥无几，就算有，也只是在一些烧腊店里才能点到。大概从22年开始，合肥的猪脚饭才慢慢多了起来。究其原因，有餐饮研究机构给出2点分析：一是短视频的推动。2021年3月，一位名叫昏谷七的网红在学校操场穿着西装，侧对着镜头缓缓说道：“一碗龙江猪脚饭，吃出男人的浪漫。”这条视频很火，点赞超50万。随后，很多卖猪脚饭的商家在视频中就不断用他的视频做背景音乐。龙江猪脚饭，男人的浪漫这句话循环往复播放，形成了洗脑之势。很多美食 UP 如主厨农国栋、日食记等也开始在各平台发布制作猪脚饭的视频，一时间猪脚饭成为了网红快餐。另一方面，2021年后猪肉价格大幅下降，从21年初的高点36.4元每公斤跌到2022年初的11.78元每公斤。2大因素叠加，猪脚饭开始规模化地走出广东，扑向全国。但是走出广东后，这碗肥瘦相间的猪脚饭这些年突然出现了很多不好的声音。有人嫌弃贵，动辄20加的价格，和沙县黄焖鸡相比性价比低；也有人表示难吃，不是太肥腻，就是又干又柴，还有股腥味儿。甚至有来自大西北的宁夏银川网友对2份不同版本的猪脚饭进行了对比，广州的明显量更大，看着非常软烂；银川的又干又柴就算了，还乱放配菜，榨菜的塑料味已经盖过了所有的味道。不难看出，走出广东的龙江猪脚饭开始有点混不下去的样子了。究其原因，还是由于猪脚饭扩张的时间太晚，还没有大型的加盟店或协会联盟啥的统一制作标准，没有稳定的口味品质。大多数广东省外的猪脚饭都是当地人开的，其中很多都是花几千块钱去深圳学了3天就速成的，难以学到精髓就罢了，还喜欢自作主张的改良做法。而像全国性的知名快餐沙县、黄焖鸡、兰州拉面等，他们要么有固定的品牌，如黄焖鸡中的杨明宇，要么是发源地的人到外面开店，如沙县小吃大多是福建人经营，兰州拉面基本是青海化隆人所开，也都有统一的标准或专门的培训。这些无论去哪一家吃，味道都大差不差，尤其是沙县，近乎完美的统一口味。
那么，猪脚饭的发源地广东龙江有相关部门去推动猪脚饭产业标准化，或让老店开放加盟吗？其实是有的，但当地人意愿不强烈。据南方周末2021年在龙江镇采访得知，当地40多年的老牌猪脚饭店猪脚新饭店就有公司找上门，希望合作加盟，但老板林远涛给出的回复是：走得急不如走得慢，走得长久，没有做加盟或者开分店的打算。另一个亚葵猪脚店老板林景红有开放加盟的打算，但又担心自己只是在当地有名，怕走出去没人认。至于当地人社局，也在21年启动了粤菜师傅龙江猪脚品牌建设项目，并联合行业协会开展了标准制定、名师名店认定等工作。然而，做了大规模的研讨后发现，每家店的制作过程既有相同点，也有稍许差别，很难形成统一。还有部分当地猪脚店老板对协会的态度比较冷淡，不愿配合。虽然报道中没有提及具体原因，但个人猜想，猪脚饭的关键在于卤水，或许是老店的老板都不愿意公开秘方吧。总之，龙江猪脚饭至今还没有形成统一的标准和品质，给全国化推广带来了相当大的障碍。其实，目前市面上也有比较大的猪脚饭加盟店品牌，叫做猪脚闽南猪脚饭，曾获得1.5亿元的 A 轮融资。不过滑稽的是，这家加盟店是厦门人打造的，口味上肯定差点意思。网上查询得知，该加盟店截至去年底，全国已有超500家门店。500这个数字相对全国来说，显然掀不起风浪。要知道，在深圳，估计一个区都不止500家。看来，猪脚饭想要和传统快餐3巨头竞争，还远远不够格。归根结底，标准化、规模化、品牌化是餐饮发展的一条必要道路。墨守成规，永远只能走不出去。希望未来有一天，在北方也能吃到美味正宗的龙江猪脚饭。